它摇一摇，摇一摇，摇一摇，激情高潮摇一摇。主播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座。今天呢，我想带大家看一下我家的拼好家。朋友们，为什么说是拼好家？等一下你们听我说就知道了。今天的视频有点长哦，如果有兴趣的话就往下看吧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我们家的这个厨房。当时最开始的时候是在14年的时候建了那个主体，也就是那个大房子。后来呢，就因为经济条件不行，所以呢，第2年才建了这个厨房。这个厨房确实乱糟糟的，因为要用的东西太多了。但是我自己非常喜欢那个我自己做的那个案板，因为里面有水槽。然后在去年的时候呢，我还给它做了一个阁楼，上面呢放的都是一些杂物，但其实现在是猫窝。接下来这个房间呢，就是挨着厨房的那一间。这里呢有一张床，因为妈妈和爸爸以前在这里住了1年。这里呢放的都是一些杂物，包括我们家喂猪的玉米都是放在这里，还有那边那些也有一些圆根酸菜呀，还有我的一些旧衣服。其实我是有点后悔把这个房间给它隔开的，现在回想起来想就应该把它打通，然后把那个厨房做大一点的，因为这里平时我们都没住人。现在去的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我们家的猪圈，我们家总共有2个猪圈，这是第1个。这里可以说是一个大单间，一次性容纳4、5头猪都没问题。谢松这下面还有一个旱厕，但是其实平时不怎么用。接下来这里呢又是一个猪圈，然后旁边呢就是带了我们家的洗澡间，上面放的呢是一些很多的稻草，因为这些稻草要保存起来，我们那个做比如说祈福类的仪式的时候需要用，而现在没有人种水稻了，所以都是妈妈存了很多年的。旁边这里呢就是我们家的厕所，这里呢放了一个洗衣机，还有可以洗澡的热水器。这里有一个很大的缺点，就是这个洗澡的水它出不去，所以每次都需要自己手动把它扫出去，要不然空间是很大的。旁边这里有洗脸池，还放了一些这样子的鞋子，这些鞋子呢基本上都是我干活的那些鞋子。还有接下来这个地方呢，就是之前才加进来的这个小房子。为什么有那么多的铁杆？是因为明年我要在这里熏腊肉了。现在来到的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我们家的果园。目前果园里面有2棵桃树，这是第1棵，结的比较多，这是第2棵，但是它只有1茬了，因为其他的这些枝条被我剪掉，然后重新结了一些李子。还有这是一颗柠檬，这柠檬去年结了3颗，今年结的比较多，大概有5、6颗的样子。这个呢是个新种的新成员。还有这个柿子嘛，总归是要种2颗的，事事如意，对不对？所以是2颗哟，都是今年才嫁接的，有大的有小的。还有这颗呢李子是去年结的非常多的那颗李子，但是我把它全部剪掉了，又重新嫁接了一些。新种的桃树，这个呢是百香果，但是也是今年才种的，所以还没有结果。包括这个也是，这一棵呢是个樱桃树，但是它的大树被我锯掉了，本来也想给它嫁接成李子的，但是他们说不合适，所以呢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。又下雨了，赶紧把鸡吃的这个盆给它放进去，不然等一下淋湿了。这一棵呢是个车厘子树，但是已经是第3年了，它都从来没有开过花。这个呢是个无花果，今年第1年结果结了3个。这几棵呢就是我种的月季了，不知道是不是最近下雨太大了，我感觉它的叶子都掉完了，这个就是天灾了。回想那几年真的很困难，第1年的时候只能建这个大房子，所以在第2年的时候呢才建那个厨房和旁边那一间。第3年呢又修了猪圈，第4年的时候我才慢慢的把这个家给围起来，然后把大门给它建起来的。好在这些呢已经成为过去式的了，现在不管怎么样有一个遮风挡雨的地方就很好很好了。朋友们，咱们现在接着一起去我们家的客厅里面参观一下吧。旁边这2间呢就是那2间房，因为我们家的客厅比较大，所以呢只有2间卧室。基本上这些能看到的东西都是我网购的，比如说这个架子花了80多块，还有这个沙发呢也是网购的，人家那种抓在床旁边的那一种，好像花了200多，加了一个垫子就变成了一个木头沙发了。还有这里呢算是我的一个衣柜，其实呢就是一个很简易的那种铁管的架子，但是它真的非常非常的牢固。你们看一下我挂了多少衣服，但一直都是纹丝不动的。这个冰箱呢也是网购的，也是3000多，但是我非常满意它，
因为它真的巨能装，能放很多很多的东西。目前冰箱里面呢是有新鲜肉和腊肉、腊肠这些。再过来一点的这个区域，就是我除了衣服最喜欢的一个区域了，也就是这个杯子架。这个架子好像是100多买的，但是那上面的杯子都是我花了很多年的时间买的。想象自己时不时拿一个漂亮的杯子出来喝一杯咖啡，但是到目前都没有喝过。这上面呢有各种各样我喜欢的杯子以及一些瓷具。整面架子的预算应该在500块钱左右。这个人呢没有什么爱好，第一个爱好呢就是买衣服，哪怕没有时间穿。第二个呢就是买这些杯子。这个杯子的花费不算很高，整个架子大概500块，但我个人非常非常的喜欢。杯子架过去就是这是电视柜以及那个柜子也全部都是网购的。那个电视柜我记得是花了300多，然后这个柜子铁皮柜，它是一个铁皮的，是今年才买的，花了400多，然后里面放了一些彝族的漆器，这些呢是到时候过年的时候才用的。柜子上面呢放了一些白酒，其实这个柜子类似于汉族朋友里面的那个祭祀台吧，因为逢年过节的时候我们也是会放一些东西在这里祭拜祖先的。这2个茶几呢也是在多多上买的，好像花了100多2个，但是加上上面的2个玻璃的话大概是200多了。上面的那2块玻璃是后来才买的。接下来我们去看一下我睡的这个房间，给你们看一下。你们见过这种卧室门吗？真的太丑了，所以我在外面加了那个门帘。已经是7月份了，但是我现在还盖着2床薄一点的被子。这个桌子上呢有一些是我和女儿在拼的一些积木花，最近有点迷上这个了。这个桌子也是你们还记得吧，是我之前给他们2个做的。整体呢就是这样，然后这里呢又有一个像刚才那样的衣架，是我自己是把它称为衣柜的，因为它真的很能装。整个架子加上这个帘子大概是在100块钱左右，但是你们看一下，它真的可以挂很多很多衣服，都是2层的。但是因为这里我挂的都是一些大衣，所以呢就只挂了1层，因为下面还放了一些箱子。这个房间呢就是我女儿的房间，也是一如既往的这个丑门，所以旁边那个黑色的门框以及这些门帘就是为了给它遮丑的，大概花费40-50块钱，2扇门一起的价格哦。我女儿还在上面贴了一些这些我们的照片，说我们3个要进她的房间需要给她敲门。房间里面呢还是只有之前我给他们2个做的这张桌子，上面的东西呢都是她自己乱七八糟放的，还有听取了朋友们你们之前的建议，所以我这次给她换了一套粉粉嫩嫩一点的这种被套，上面呢给她挂了一些她自己喜欢的娃娃，很多各种各样的公仔吧，毛绒娃娃，都是在过生日的时候还是平时的时候给他们2个买的。她躺下的视角就是这个样子的，我觉得还是挺温馨的。还有那时候你们说的那个黑白的那个床头帘，我已经给它取掉了。这里呢还是有一个像这样子的衣架子，这里挂的上面这一排呢都是我的裙子，只有下面那一排是她的衣服。这个的话就是比较颜色鲜艳一点了，因为我的衣服基本上都是以黑色为主的，主要是因为这里的衣服它是有裙子，所以有各种各样的碎花。整个房间只有这张床的价格是800块钱，这个衣架的成本在100块左右。接下来这一个呢是我们家的鞋柜，都是放了一些我的鞋子，还有一些各种各样的小包。这个架子呢也是花了100多买的，然后又加了20多块钱给它装了一个白色的帘子。整体这个家目所能及的地方，其实除了那个硬装，其他的全都是我网购的，包括上面的这些灯，有5个筒灯，那个筒灯呢是我自己装的，但是有一个呢被老鼠坏掉了，所以它现在只亮了4个。我们家这个房子总共的装修费用大概是在2万块钱左右，这些吊顶是它包人工包材料6000块钱，地板砖的费用是3000块钱的砖费加1200块钱的工资，没有喷乳胶漆，只刮了腻子，总共花费2600块。2个电视呢都是舅舅家送给我们家的，它里面最贵的电器就是那台冰箱，那个些沙发呢都是400-500块钱买的。墙上那种装饰的乳胶漆呢是我花了20多块钱在网上买来自己刷的。朋友们你们看一下，我们同村的基本上都是住上了这样子的别墅，我们前前后后花了5-6年才把房子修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当时修这个房子的时候，我老公他们家只给了我们500块钱，
所以任何时候都是靠自己的，以至于这么多年别人都修了小别墅，而我们家还住着这样的房子。没有父母的帮衬真的很难，好在我觉得住这样子的其实也不错，不一定现在就住像别人那样的别墅，但我相信以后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主播们，所有的布局都让你们看完了，以及花香。那么现在我想请你们帮我打个分，如果满分是10分，你们觉得可以打多少分呢？